清水牌，台湾泡清水牌。Hello, everybody, watch me。现在啊，热的要死，所以要有风扇。风扇的部分又吵得要死，所以清水牌的工业扇比一般的还要省电又安静，重点又很强。来，我们测的风速给你看啊。目前我拿开了吗？0点几，风速0点几。好，现在把它进来。最大值，你太暗了，找到那个灯光。最大到6.46。6.46。来，行，把它开最强。最强。6.46嘛。88。刚刚有测得9。哦，所以是88。7多。有大约了吗？最高有到8点多。啊，8点半。好，我们换另外一台，一般别人家的，来关掉，来打开，哦，一样的距离，哦，0.5，现在多少？3，哦，就差了多少了？哎呀，差了将近一半。来，把它调最强。好像最强跟最弱也差不了，那个声音还有风量就是差不大。多少？然后最强的嘛。对，别在3了，然后现在都在2了。哪呢？7.26。哦，那这样子清水牌的风扇哪里不同？就是很强啊，清水牌一样啊，很强啊。再来测的重量，重量的部分呢，来关掉，来拔掉，重量哈，现在多少？纸板的重量吗？对。然后放了哦，不然我手会受不了。我放手了多少？我有挡到吗？8点多。8.2哦。好，来换我们清水牌的工业扇。8.9。重量不同，一样是工业扇，马达的重点就是比较足。刚刚那一台是已经很不错的，因为我有拿过差了1倍重量的。因为正常的马达都是很小颗，这个不能看，要看里面的吸钢片线圈它的总成，它这一颗芯啊，然后它会越吹越热，越吹越热，然后就是热衰竭，然后就会耗电，然后把热风这变热嘛，然后热把它吹出来。好的吸钢片，材质好的，反正就是品质，它就是影响到我们的价值。结果重点就是我们的比较强，比较省电，比较稳定啊，不会很热很烫。越烫的话就会越耗电，为什么耗电？就是热衰竭，很热很热，像是我们电学来讲的话的部分就是都如此，越热就是阻值增加，所以它会耗电，这个是绝对的。刚刚我们切1跟3，最强的跟最弱的啊，它的非常显著明显不同。而刚刚的那部分呢，你不要那么低哦，我都要这样子按掉刚刚那一个啊，最小的跟最大的啊，为什么它听起来差不多？那个就是它的线圈的抽头的问题，还有它的线圈的转速频繁，很多都是有牵扯到品质。我们这个脚啊，脚会比较会凹掉，脚你拍一下，不是我的脚啊，它的脚比较会凹掉的那个生锈的部分呢，所以我们用的是镀锌的，这样子的话可以更耐用。你若是要我用北 T， 要我成本更高，我要卖更高，这样子谁理我啊？所以就是比一般的好很多，就吓死人的。然后我们这个高低可调，左右可旋转，这个都是相同的。这个3只脚的部分呢，要外撇得更好，它的稳固性会更好。这一台差不多在10公斤。9那里吗？8.9。8.9那么重。
啊，为什么那么重？就是我们真材实料。再来叶片啊，叶片的部分，1、2、3、4，这4片，别人的也可能是4片，重点就是材质、品质、厚度，很多的细节通通会不同。那就大致上报告完毕了。